它反而是对这种启蒙采阳理性的一种反思或者说反抗。它强调的是一种感官、直觉与想象力。我们在创作的时候，我们在写小说，我们在干嘛？我们在画画，其实都是蛮浪漫的一件事，就是强调感官、直觉与想象力一件事。所以这个是19世纪19世纪我刚刚有问题，19世纪，OK。所以直到浪漫主义出来以后，它又是一变，时代又是一变，就是说不只是理性，它反而对理性有一种批判，对工业文明、工业革命有一种批判，那这就是我们所谓的浪漫主义。OK， 讲西洋文学，这个可以一起看。西洋文学发展史就是跟我们刚才讲的那个时代演进，或者说跟那个西方教育的整个发展其实蛮类似的。最早，比如希腊罗马文化、罗马的史诗啊，或希腊的那些戏剧啊，但是他们可没有分什么悬疑推理，他们没有，对不对？那希腊可能有悲喜剧啊，或者是什么滑稽的之类的啊，他们有他们时代所需的分类，但是就很简单，没有我们今天那么复杂。那接下来基督教文化，尤其是圣经里面故事，其实我有看过，但我不是看原文的圣经，原版的圣经，我是看那个图文版，比较简单、比较有趣的版本的圣经，其实还蛮有意思，真的，就是里面比如说什么亚伯拉罕的故事啊，或者说摩西啊，或者是其实真的还蛮有意思的。比如说你真的去看的话，我知道有教会，就是有信教的，但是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看过，就是圣经里面的故事，其实还真的蛮有意思的。就是不输那些荷马史诗、希腊戏剧，其实这些都很有意思，能流传下来的，我觉得都是很有意思的东西。不然很无趣的话，早就完。那中世纪就是各国或者各地区的神话，比如说雷神索尔那种中北欧的那种神话，或者说塞尔特，就是那个大不列颠，或者说法国那边的神话，就是塞尔特人的神话，还有亚瑟王的，这个是结合了塞尔特的神话，还有圣经故事，他要去寻找圣杯嘛，就是亚瑟王那些骑士、那些武士，他要去寻找圣杯，就结合这个圣经故事，还有各种的一些神话，一个古老的王，这有点奇幻的小说的味道，一个亚瑟王。但是他们也没分什么，没像我们说什么这是奇幻小说、历史小说，或者说是什么小说，没有，就是一个 OK。亚瑟王其实有很多系列，也有很多人去写，就是有好几个骑士，什么兰斯洛特啊，或者说是什么高文，好多骑士他们有自己的故事，成为一个系列，其实很有意思。就是说，当然也有亚瑟王本身的。圆桌武士，他们其实是很有意思的。我是觉得内容是很有意思的，所以才能流传下来。无趣的东西就那文艺复兴就是其实从文艺复兴以后，就有一种我这里没写到的，就是因为我这里写的都是跟跟类型小说关系比较大，就是那种比较有意思的东西。但是文艺复兴之后，或者说前后，它一直到19世纪都有一个传统，它叫做古典主义，就是他们的文学传统，比如说但丁的神曲啊或者之类的，他们叫做古典主义，就是蛮纯文学的东西，也不能说纯文学，但是意义上来说就是比较纯文学。这里我没讲。我把它因为也不够塞了，所以我就没写，但是有这个传统在。
那我个人觉得比较无趣一点，所以我就不写了。那比较有趣的是什么？就是 OK， 文艺复兴时代，莎士比亚或塞万提斯的他那个《堂吉诃德》那种小说，我就觉得也是很有意思，但是它都没有我们现在类型小说这种分类，就纯粹是 OK 四大悲剧啊，或四大喜剧，莎士比亚，它就是一本书一个故事或者一个那个剧本就是他没有在做这种分类，为什么？为什么？就是各位我快讲不到了，你们如果有想要举手的话，OK，那真正我这都把它弄成红色，真正跟类型小说有直属关系的，或者说有那个借鉴的，直接从那边借鉴来的，反而是17、18世纪这种歌德小说。歌德小说后来就衍生成现代化的恐怖小说，但是它无法，就是它有一些不一样，就是那我们把后来的恐怖小说就是命了名叫恐怖小说，那把它的这个命名叫做歌德小说，其实都是一个存在的东西，然后我们要必须把它先命名，先去命名。歌德其实它整个文化跟那个中世纪那种蛮阴森恐怖的那种文化都有点关系，比如说哥德式建筑或者说之类的，所以我们把这种一个在古堡里面的主人公是也许是女性的，经常会昏倒的那种，我们把它叫做歌德小说，就把它的一个分类。但是那西方还有一个比较不那么恐怖的，有一个叫传奇小说。传奇小说就是它的英文叫 romance， 但是不是后来的罗曼史。那个 romance 实际上最早指的就是这种传奇小说，一个具有冒险性，很动作，那个动作很强的，就是跟那个古典主义相比起来，它更接近我们大众小说或类型小说的那种意义。这就传奇小说，17、18世纪，但是还是没有我们所谓的我们现在那么多的类型小说，它就是一本书，比如说《鲁滨逊漂流记》或者说什么的，每一本书就是它就提一下，但是它没有帮它做分类，为什么？好，到19世纪以后，我刚刚说过，浪漫主义出来以后，就有所谓的浪漫主义小说，那后来就差不多在同时又有一支叫写实主义小说，它又是针对浪漫主义的一个，就是这两边好像是一个光谱上的两个极，或者说各占一方。写实主义，比如说那个狄更斯或者说那个法国那些文豪那个他们就是福楼拜或者说谁，他们都专门写这种在报章、杂志上、月刊或者说哪边连载的那种写实小说尤其是那个谁，现在有点忘掉了，那个法国的那个他专门他写的高老头是谁写的？那个高老头，巴尔扎克对，巴尔扎克，是要送你一本书。我只要传到一本。尤其是巴尔扎克，他不但写得好，而且写得快，特别适合在报刊上连载，所以他也靠这个赚了很多钱。巴尔扎克，我又讲了一个那个，泄露了一个，所以 OK， 像他这个，他就是写实主义的一个旗手，一个大将，巴尔扎克、福楼拜这些人。那浪漫主义，比如说我刚刚讲的那个爱伦坡黑色浪漫主义，它不单是浪漫，它还是很黑色，有点歌德小说意味。其实从他以后，才真正有歌德小说以后过渡到恐怖小说，就是从他手里爱伦坡。那推理小说也是他，所以这个人真是他一个人就创造了蛮多的蛮多类型。这就是天才，这个是他不出来就是浪费了。
OK， 那直到19世纪末，比如说福尔摩斯系列出来了，或者说什么的，那类型小说才真正确立，或者说科幻小说也是在差不多在那个时候，19世纪末那个年代，科幻。那为什么直到19世纪末，这个类型小说才开始大发扬，就是才开始有那么多？各位可以思考一下，有没有人要那个？科学比较发达。哎，科学比较发达。好，你先说好了。就是说，19世纪以后，人的思想比较进步嘛，不像现在讲话，有科学的头脑。科学。是不是？科学头脑，那就是说，他会比较幻想跟古代不一样嘛。这个是我没想到的。说不定，因为那个，但是我有一个问题，就是说，对，就是知识比较发达，就是人的确是这个真的是，哎，那这位是我没想到的这个，的确。谢谢你哈，因为我今天是好奇，我很少看这个推理小说，只知道它的名称啊，什么亚森罗平啊，什么什么艾伦坡啦等等。但是我今天是为了好奇而来的，谢谢。我才要谢谢，才要谢谢。对，对，其实我之前我有我自己答案，但是我确实没想到，就是说。现在我请问你一下，像现在小孩子很喜欢，或者大人很喜欢的《哈利波特》啦，《魔戒》那个算哪类型的？谢谢。奇幻类。奇幻。对对，或者说，因为《哈利波特》它是奇幻，是比较偏魔法那个，对，是奇幻类。对，但是它有点，因为我刚刚说过那个，我们那个先是命名那个，比如说《魔戒》，就是我们帮它命名叫做奇幻类，它是很早。那后来才慢慢开始帮它分类，比如说有都市奇幻、校园奇幻或者什么。那像那个《哈利波特》，它是20世纪末21世纪的。那我们虽然是奇幻，但是它奇幻里面的那个都市或校园奇幻，它有稍微帮它分一下类。所以说，这就是我刚刚说的那个，先是帮它命名，帮这个类型命名，然后才慢慢帮它分类。像我国的古代的好像什么《聊斋》啦，或者是《西游记》，算不算这些类型？谢谢。我觉得应该算，就是因为类型都有一些比较，我在后面会讲到，它有一些定义，每一个类型它有一些比较特殊的定义。那我自己觉得是算了，就是《聊斋》鬼故事可能比较偏那个鬼故事类，OK， 但是那个《西游记》我觉得奇幻应该是定义，这个应该是符合的，对，应该是我有。这位，您有什么？您觉得？可能答案还不是很明确，不过我知道那个类型之内，它的意思是有别，在艺术上面它是有别于神跟那些贵族皇家嘛，也就是比较平民生活的定义，所以它的类型它其实已经衍生一个就是跟百姓生活会比较相关的一些类型的，就是不是神跟皇族的就是类型，所以类型的这个意义。那可是为什么它是19世纪18、19才开始？我个人目前推想是跟就是知识的比较一般化，还有中产阶级的诞生可能比较有关系。因为时间如果比较多的话，大家比较有时间去接触各样的文类，然后再加上刚刚其实有提到说，那个德国教育开始在19世纪的时候有比较多样化的学术嘛学科。这也就会触发大家对于不同的领域就是好奇，所以才会有这类的小说出现。这个讲的蛮好，就是跟我的想法有重叠之处，对，所以讲的不错。OK， 那这两位这个。不好意思，我没有什么了解他，我只是想做小补充，就是刚才那个女士就是讲到说那个《西游记》或《聊斋》算什么？因为我自己论文是做《西游记》和《魔戒》，
角，那我知道，就是中国就是把它分成神怪类的。神怪。对，神怪类。那但神怪，就一定要细究神怪和奇幻可能会有一些不一样。不过那个是因为以前在两个不同文化地区发展的关系，所以如果说广泛来讲有没有重叠，是可以算，也是可以算有一些类似。那然后浪漫主义的部分的话，其实就除了艾伦坡以外，应该就是雨果和他都还是很有名。是。这是小来，这位是专业的，谢谢。所以这种讲座真的是有其危险性，就是会遇到专业人士。那不过没关系，我们就是就我自己的理解来那个讨论一下。当然，各位如果有那个更好的，或者更那个更学术或更精研的一些好答案的话，也可以让我们知道，就是那个我对啊，就是教学相长，就是这句话。对，那刚才就像这位小姐说的那个《西游记》，就是它在中国的定义 ，OK 神怪，但是那我们如果因为我们目前那个类型的定义大概都是西方人在定义的，所以说如果套用在西方的话，那也许奇幻就 OK， 就是没问题，就是也大致上符合。对，所以不同时代有不同的内容，就像我刚刚讲，在那个中世纪或者在文艺复兴，他们根本没有类型小说，17、18世纪根本没有类型小说的定义，但是他们一样有那个元素在，就是有类型的元素在，有一些悬疑，有一些很冒险，有一些什么科幻或者什么奇幻的想象，一样有那个类型小说的元素在。就比如说再举个例子，像那个写那个什么。马克吐温啊，对，马克吐温，他虽然是感觉他是写实主义的，但是他也写过一个穿越剧，叫做一个康州佬，跑到那个亚瑟王那个王朝的那个剧，对，他也写过这种穿越小说。这个所谓穿越小说，是我们20世纪末或者说是黄易在写，黄易在玩的那个玩意儿，但是他那时候就已经写过，所以说。那时候虽然没有这个名词，但是已经有这个元素在，很常见的。所以说类型小说只是我们后来的一个分类或定义。事实上它的元素很早，就是说很早就有了，就是而且还写的还蛮好，蛮精彩，能够流传千古。然后我们就。真正讲到类型小说，真正来讲好像已经快过1个小时才开始讲类型小说。不过没关系，就是因为我自己的个性是，我对前面的那一段觉得蛮有意思，所以说我会把它带出来。那我们现在才开始正式讲这个类型小说。OK， 类型小说发展史，就是一开始我就可能要讲解一下这个圈的，我原来以为是跟那个 type， 就是英文那个 type， 就是蛮类似，但是后来查了一下类型、流派或题材，尤其是这个流派，它根本就不是在分类，它只是一个少林武当，它都是在打拳，就是在这个流派比较刚猛的叫少林，比较阴柔的叫武当，它就是一种流派。我觉得这个流派还蛮符合我需要的，就是所以说我把它筛下类型的genre 这个英文，它可以解释成一个流派或一个题材，尤其这个流派。当然我们翻成类型。那类型小说天生具有通俗倾向，这个我们待会会讲我自己的意见，为什么它天生具有通俗倾向。那之前是歌德或传奇小说，传奇小说刚说的 romance， 那后来
后来的人把这个 romance 就把它带到那个罗曼史的那个或者爱情小说那里面去了，但它最早是传奇小说的意思，就是很冒险类，当然也有爱情，然后写实主义小说或浪漫主义小说都有一点成分，就是会影响到类型小说。我自己的看法，因为这边有专家，所以说我们OK。然后接下来又一件很重要的事，到维多利亚时代，它那个整个媒体蓬勃发展，它这种报刊连载方式，才开始真正为广大中产阶级乐众基础提供了可能性，就是同时也为了专业作家提供了可能性。直到这个时代，报刊这种载体出现以后，才开始有大量的群众、大量的阅读者、很大量的专业作者出现，类型小说的发展才能水到渠成。为什么呢？还没讲完，没关系，先看一下这个。在印刷术之前，作品的数量太少，传播不易，所以谈类型的意义不大。就是说，你根本就你能看的书就那几本，你把它分类。我刚才各位还记得，就是在爱情公寓或者说在591租屋网，如果只有3间房屋让你挑的话，你还需要去分类吗？有2个男人让你选的话，你还要去分类去找吗？不用，就是说，所以一定要在大量的物件里面去做分类才有意义。但是在印刷术之前，你这个作品根本就是用手抄本，就是你连流传下来都很困难，每个人能拿到的就那几本书，你根本分类没有。在报刊媒体之前，专业作家甚至没有专业作家，因为专业作家几乎不存在。这时候谈类型意义也不大，因为就那几个人在写，你的选择也真的不多。那类型小说天生具有吸引人的通俗特点，受众越多，发展越迅速。这其实是一个鸡生蛋，蛋生鸡的那个问题，就是说，你读者多了以后，你写作的人，尤其是专业作家，他自然会去找那种大家想看的那种元素或者题材，比如说恐怖，或者说比如说科幻那种很神奇的、奇幻的那种很神奇、很引人好奇的那种东西，你自然会去想。专业作家才会去想这种点子，或者说才会去摸索。那所以为什么没有专业作家的时候，那些比如说但丁啊那些人都是很高冷，就是高大冷酷、高冷，他会去管读者喜欢什么？不太可能。所以说，在专业作家出来之前，类型小说为什么不可能有太好的发展土壤？在那个读者很少的时候，很少读者的时候，那个作家根本养不活自己的时候，也不可能有类型小说发展的好土壤。它就是鸡生蛋，蛋生鸡的问题。为什么？就是你唯有就是 OK， 现在有比如说有1万个人，每个人买你1本书，你就好高兴，就发了。但是你要怎么让他买你的书？就是去找他们喜欢的题材。这就是类型之所以百花齐放，一个一个蹦出来的原因。就是说，当受众够多的时候，阅读者够多的时候，专业足够养活专业作者，专业作者又要去彼此竞争的时候，他就会去想各种各样有意思的元素，就是怎么样吸引人。他想的同时，他也跟自己的那个气质、跟自己的兴趣结合。就是说，比如说那个柯南道尔，他就是写推理啊；比如说那个谁，就是写科幻，比如说爱伦坡，他就是写黑色浪漫主义。
但是非常有意思的那种东西，它就跟自己的气质结合，所以会有各种各样的类型蹦出来。那当写的人越来越多的时候，那虽然我同样是推理，但是我推理里面，我喜欢等义，我喜欢本格，我喜欢什么的，就会慢慢的开始，就是分门别类，就是一个大的类型里面，开始有子类型、小类型出现，就是当你那个基数够大，这种事才会发生。那我刚刚说的，为什么19世纪以前，或者说19世纪末以前，没有什么类型这种玩意儿，就是你刚刚说的那些，你印刷术或者说报刊媒体专业作家根本就没有那个基数的时候，你谈类型是没有意义的。你在591蛛网里面只有3笔物件的时候，你根本不需要去分类，就是这个意思。那我们这次的3个主题，不是3个类型，悬疑、推理、解谜等类型，它就是直接呈现黑色浪漫主义的代表人物，可能就是爱伦坡啊，或者是后来一些那个，对，那我自问自答，就是那个为什么中世纪产生不了类型小说？因为类型小说是一种大众小说，由专业作者写给广大读者，但要等到条件成熟，也就是作者够多，读者也够多的时候，类型方能百花齐放。因为类型就是一种吸引某个吸引人，它一定有某个吸引人的特殊的趣味点。越是为人群写作，就会越关注这些类型的趣味点，才会一一的呈现出来。这是我自己的答案，当然各位有没有其他答案，也可以互相研究讨论一下。这个 OK， 这个我们一起看。那我现在继续讲类型小说，就是说类型小说我自己的研究，或者说我自己的那个我们。常常会有一种，因为我自己是属于混搭型，就是说，好几种类型把它混在一块，我自己是这样子。那我常常就是说，有些人会有疑问，就是说，为什么科幻类跟武侠类不能混在一起？其实可以，就是，但是通常是不行。那为什么科幻武侠会混在一起？奇幻跟科幻不能混在一起，或者说那个灵异的跟推理不能混在一起？之类的，为什么？这又是一个问题，就是有没有人想抢答？我待会可能，虽然我，老师，不好意思，我有个问题想问一下，就是说，当你在写推理或者是说武侠小说的元素，融合在里面的话，那这个小说里面你会掺杂新诗在里面吗？新诗就是现代诗。对，因为我知道武侠小说它里面的话，多多少少会有一些那个诗句的部分是浅浅的带过去这样子。那我就想说，推理的部分的话，你会掺杂在里面吗？这个新诗还蛮难写。有我是有写过，我是会放古诗，但是新诗又很少，还蛮难的对我来说。你可以去看温瑞安。其实我大概有看到一些，是，就是我在市面上有看到一些那个武侠小说里面啊，它多少有些古诗，要么就是现代诗这样子，都是浅浅的带过去，它并不是很深入。一旦深入的话，应该是说现代人没办法看到。对。我知道那个谁，那个《浩然剑》的作者。赵晨光，对，他自己是会写诗的，就是所以他常常会把自己写的诗放到他的作品里面去。对对对，那我是没有这个才气，让您失望了。我是不会的。OK， 我刚
刚讲说那个为什么这个类型跟那个类型不好混在一起？